Thank you.
吃，他拿一份，他是那个每日鲜香的，我明天去拿。我昨天的另外两瓶肥宅喝的水，我给放哪了？不知道，但你给了我一瓶。对，我给了你一瓶，给我一个三瓶。抱着你的肥宅快乐水睡觉，你肥宅快乐水就不会有。我把你衣服拿下来看一看啊。我觉得这个还挺好看的。啊？我觉得这个还挺好看的。我看它旁边有什么黑的、灰的，都灰溜溜的，还有绿的。
说啥呀？箱子。箱子。你啊，你不要打扰我，我在进去。哦。今天你是不是上班啊？不上班，但是我后天要上班。上班没工资。